儿科医生家中常备的3种儿童常用药，大部分孩子的感冒、发烧、拉肚子、外伤都能应对，宁可备着不用，也不能需要的时候没有。第一个，幸福伤风咳嗽，它是复方感冒药，像孩子感冒后发热、头痛、鼻塞、流清涕、干咳，这个时候就可以记好它，里面不含阿司匹林，肠胃脆弱的宝宝也可以用。第二，蒙脱石散，它是儿科应对腹泻的常用药，几块钱一盒。像孩子吃坏东西、病毒感染引起的急性腹泻、大便次数增多、大便稀溏，都能用它来缓解。第三个，莫匹罗辛，孩子的皮肤娇嫩，容易磕碰擦伤，这时可以用生理盐水先清理伤口，再薄薄的涂一层莫匹罗辛，预防感染。记不住的家长可以点赞收藏，顺手转发给家人们。